一天的时间好像总是不够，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时间暂停会发生什么事呢？如果你能像奇异博士那样让时间停止，会怎么样呢？当你想象所有你能做的事情，真的很有趣。然而，假设的现实会怎么样呢？叮叮叮，对于那些细心的人来说，是的，假设的现实的确是矛盾的。你的回答满分哦。要回答关于时间的问题，你首先要提出另一个问题：时间到底是什么呢？也许你会说，时间是时钟移动的指针，或是出现在手机荧幕上的第一组数字，也许是太阳在天空中画过的弧线，再或者是你庆祝的每一次生日。当你想到它时，时间就是这一切。但从直接的科学术语来说，时间是事件从过去到现在再到未来的行进。物理学家们会给出更复杂的时间定义，但其实它是一个量测系统。询问什么是时间，就好像询问什么是一英寸一样，那就是一英寸。弯曲拇指，它是第二个指关节到指尖的距离。所以，当我们将时间暂停，那便意味着我们的量测值为零。换句话说，我们一无所有。可以这样想，还记得在学校学过的关于时间、距离以及速度的知识吗？来复习一下吧。速度等于距离除以时间。让我们拿出为零的时间测量值。哎呀，它在这个方程式的底部。你是不是还能听到你老师在讲，永远不能把零作为分母，就好像你没有口香糖，但你的朋友都在跟你要一样，不能划分或分配不存在的东西。好吧，为了不让宇宙崩溃，让我们把零放在方程式的另一部分吧。时间也等于距离除以速度，所以零等于零，对吧？时间为零，速度为零，距离为零。换句话说，当你停止时间，一切将静止。哎，就像电影中那样，你可以四处走动，触摸在空中冻结住的东西。哦不，朋友，并不是这样的。当我说一切都会静止，我是说所有、所有、所有、所有的东西都不再移动。因为光子这个组成光的最基本的单位，理论上是整个宇宙中运动最快的物质，不再运动，因此光将不复存在。因为光子不能运动并进入你的眼睛，你将什么也看不到。而这仅仅是个开始，由分子组成的空气不再流动，那么就要告别呼吸了。你的血液中将没有氧气，因为它无法通过你的静脉泵血。当所有分子都静止不动，热量也不会存在，所以周围环境也会变得非常寒冷。理论上来讲，如果没有时间，你将会眼盲，无法呼吸，并且被冻住。不好意思，除了地球之外，时间的停止意味着宇宙的基本力量也将不复存在，你懂的，诸如重力。另外，在爱因斯坦的相对论中，空间和时间是相互关联和相互依存的，因此如果没有时间，空间也不会存在。当你暂停时间，我们所认知的一切事物也都会被停止，没有宇宙，没有一切。这样真的很令人失望。好吧，因为假设的现实对我来说并不好玩，那么让我来改变一下规则。假设我被赐予了一个超自然的暂停按钮，当我按下按钮时，周围的一切都会停止，但所有物理定律相关的东西依然不变。唯一的问题是，我只能用这个按钮一次，一次暂停，一次还原。让我们试试吧。等一下，我首先需要考虑的是，该在什么时候按下暂停按钮，对吧？我是说，如果我在假日周末的高峰时间暂停时间，交通将不再成为可能。如果我在午夜按下按钮，所有的地方都在停业，这是不是很有趣呢？在周二早上10点半按下按钮，会发生什么事呢？就在午餐之前，所有人都在上班，而我最喜爱的商店正在营业。太好了，就这样，暂停。哇，好赞啊！看看那些被冻结住的人们。哈哈，我停止了一切，那个人还保持着被绊倒的姿势。当我恢复时间时，他肯定会摔得超痛的。诶，我分心了，好吧。首先要做的是，我得准备好冰淇淋和电子游戏。我是说，如果我不让内心的小孩放个几周假，那么暂停时间还有什么意义呢？嘿，是的，还是我。
我终于有时间玩那个需要200个小时才能击败对手的电动了。我休息得很好，但我裤子的尺寸增加了两号，现在该做什么呢？该去健身房了。我怎样才能知道自己在跑步机上待了多久呢？没关系，我就先来回跑，然后开始举重。天哪，我的身材肯定会变得超赞的。当我取消暂停时，我可能要考虑改行做职业健身教练了。嘿，或许公寓对面住的那可爱女孩会注意到我的肌肉线条哦。好吧，如果我能利用这段时间来重塑体型，或许我可以补充脑力，而不是在健身房里反复观看情境喜剧。我要听一些有声读物，我还要观看纪录片。在留言区告诉我你有哪些影片或有声读物想要推荐给我的吧，我有的是时间，呵呵。我对之前谈论关于电子游戏的事情感到有些内疚，或许我应该在时间恢复之前把他们送回店里。是的，这样做才正确。但我不能归还冰淇淋了，那在柜台上留点钱吧。现在我可以心安啦。等一下，让我放一个垫子在这里，免得那个可怜的家伙摔倒在地上。好啦，兄弟，好，我恢复了体型，看起来很赞，感觉也很好，并发誓不再借东西了，你懂的。现在该做些什么呢？我想去动物园，但我无法想象观看静止的猴子们有什么意思，所以还是算了。我想看一场球赛，但现在才早上10:30，而且所有人都正在静止。等等，是啊，所有的人都被冻结住了，我一直都在他们周围操纵着，但从未想过如果我的老板终于刮掉那个俗气的小胡子会变成怎样。去理发店借一个电动剃胡刀吧。我知道，我发誓不再借东西了，但这是最后一次了，我保证。老板的胡须刮掉啦。哦，再戴上小丑假发吧。嗯，实际上这不仅适合我的老板，我还要给每个人都戴上小丑假发。在恢复时间前的最后一件事，我总是想能有时间去博物馆或文化场所参观。让我们从自然历史开始吧。恐龙骨骼，我来啦。我在想，如果晚龙可以让时间停止，它会怎么样做呢？我敢打赌，它或许会在陨石撞击之前暂停时间吧。去艺术博物馆啦。如果这是时间恢复前做的最后一件事，我要一直盯着这些画作和雕塑，直到理解他们的意义为止。就像这幅有三角形的作品，我觉得自己得到了灵感，也想要自己创作一幅画了。哦，博物馆的墙上有几个空位，我想要自己画几幅画挂上去，看大家需要多长时间才能注意到他们。现在我只需要把手上的油漆清理干净，便可以恢复时间啦。当我关掉水龙头，抬起头来，我第一次注意到镜子中的自己。这些是皱纹吗？我的头发是灰白的，我的发量不是很多吗？时间过去多久了？好吧，至少我终于有6块腹肌了。再看看我做了多少有趣的事情。或许我们不应该停止时间，因为随着时间的流逝，我们有所发展，得到经验以及收获成长。好啦，我现在要恢复时间了，这样所有的人也都可以做到这些事情。如果你可以让时间停止一次，你会做什么呢？在留言区中告诉我吧。如果你今天学到了新东西，那么请给这个影片点赞并分享给你的朋友吧。先别走开，我们为你准备了超过2000个超酷的影片，你所需要做的事情就是选择一个影片点击开，然后尽情享受吧。持续锁定亮生活频道。